瞧这个家伙，每天就躺到我门口睡，也不知道他咋想的。这缝隙里边有点凉风往外吹，每天都是在我门口睡。我一出门一不小心一脚都踩死了，嘿嘿嘿。这是个幸福狗，这是个幸福狗，有他妈陪着，他娘俩老逗。还有这个家伙，让我关好几天了，关老实了，现在不叫了，放出来吧，放出来玩会儿。看他干嘛？你出来都撒欢，又看见法斗，还是那个活，都不能看见法斗，看见法斗就上人家身上蹭奶。法斗被他折磨的一点办法都没了，现在。看，哎呦，这太不要脸了，这狗。跟我玩了是吧？又跟我玩了是吧？法斗现在没孩子了，就剩那一个小黑了。看见他俩，哎呀，逮住之后就吃。法斗给烦的呀，整天。他过来之后还欺负人家小比熊，只能他吃，不让人家比熊吃。他蹭可以，不让比熊蹭。比熊一蹭，他就把人家赶走。太狗了，这个家伙。这就是我们的中华田园犬。有很多人都让我弄死它，但是我不舍得。找一个这样的狗不好找了，现在。像这种中华田园犬，基本上在我们国内不好找了，所以能淘到一只，我就特别珍惜。这也是咱们的固有犬种，我想把它传承下去。有很多人都说我特别宠它，是啊，这个品种虽然是我们固有的犬种，但是我们这儿基本上找不到了。我们小的时候满大街跑的都是这种狗，但是随着中国加入那个 WTO 以后，很多外国犬种也就陆陆续续到我们国内了。到我们国内以后，和这种狗都杂交了。杂交完之后，基本上慢慢的，这种犬种已经绝迹了。说实在话，大家伙都知道，现在我们养的那种宠物犬，比如比熊啊、泰迪啊，包括那个法斗啊，还有金毛，一些性格特别温顺的，适合家养的那种，都是进口的犬种。但是像这种中华田园犬，它是我们老祖宗培育了很多年的一种固有犬种，它最适合和我们中国的国情和我们生活在一起。瞧，这家伙虽然有点脸皮厚，但是他讨人喜欢，但是他欺负其他狗的时候，他都不讨人喜欢了，他会让人感觉到特别讨厌。但是这种狗有一样，它不能咬人，它可以随便的抓鸡打狗，我都能容忍。我最不能容忍的就是这狗咬人，它一旦咬人的话，那估计它要给花椒、给花椒、八角、肉扣，他们就要联合在一起了。它只要不咬人，咋着都行，这我都能容忍。吃个奶，你瞧，吃个奶那怂样，呀，这都是天生的坏种。这天生的坏种狗，这是逮住就吃，也不问价格，脸皮就这么厚。嘿嘿嘿嘿，别吃了，走吧，走吧。法斗也被他整的一点脾气没了，不厌其烦的就这样喂他。哎呀，我对他是一点办法没了，现在被他整的一点办法都没了。